球赛事方面，中华职棒总冠军赛这个星期六就要在台南开打了。统一狮和拉米狗桃园狭路相逢，重演去年对战的戏码。究竟是统一狮能蝉联宝座，还是桃园队能够复仇成功呢？来看 UDNTV 的专题报道。这个球在游击方向，游击手接球之后传一来。中华职棒23年总冠军赛重演去年戏码，统一 Seven Eleven 狮队对上拉米狗桃园队，这是两队第四度在总冠军赛碰头，翻开前三次对战纪录。2006年桃园队的前身拉牛熊队四战全胜横扫统一，队史首度封王。2007年和2011年都由统一狮队抛下冠军彩带。过去上半季冠军只拿过5次总冠军，下半季冠军则有9次。看起来下半季冠军原队好像比较有利，但是很抱歉，5次上半季冠军中狮队就包办了4次。看完了历史数据，再来看看两队今年的成绩。统一狮团队防御率3.64，全联盟最佳，拉米狗4.09，排名第二。团队打击率方面，桃园队打击率2.88，略高于狮队的2.84，两军对战20胜20败，恰好平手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球季末最后的交手，原队拿下了对战8连胜。可以说是我们的选手表现得非常的杰出，所以才能够缔造这个成绩。那当然这个可能在总冠军赛或许也是我们的一项优势。面对8连败，统一狮队的总教练中岛辉士并不担心，认为这只是球队调整的过程。8连败をシリーズで生かせばいいし、で僕自身そんな8連敗したからって言って、もう全然そういう気負いもないし。在守备方面，桃园队的阻杀依然是球队最大的隐忧。如果要林鸿毅去蹲捕的话，他今年16个人在他蹲捕的时候到了，他只抓到1个。洪浩然本季有11次的捕翼，是全联盟最多的。总结来说，暴力员打线虽然恐怖，但是牛棚战力稍显不足。狮子军打线同样出色，而且不论先发或后援的投手战力都相较对手来得完整。究竟是南霸天能在外界一致看好的情况下2连霸，还是拉米狗桃园能够报去年总冠军的一箭之仇？10月13号，中华职棒总冠军赛台南球场见真章。UDN TV 吴家佑、李爱纯综合报道。